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耳根创作，头陀渊、小桃红为您播讲的《一念永恒》，后期制作平海林风，第803集。和我斗？在巨鬼王沉吟时，葵皇城的天空上，白小纯努力让自己看起来平静一些，使得外人看不出情绪变化，默默地跟随在黑明的身后，向着皇宫飞去。实际上他心里也在发懵呢，脑海不断地浮现自己的计划，确保这一次不会出现纰漏，实在是此事如劫。白小春知道自己稍微一个失误，怕是就要万劫不复。应该不会出现掌控之外的事情，我准备的也很充分了。仔细的分析之后，白小春略有心安，可还是有些患得患失。在这样的心情下，一路上二人都没有说话，沉默前行。实际上从决定不请示大天师，而是立刻出手以雷霆之速杀入周家的那一刻，白小春就已经明白这件事儿必定会引起极大的风暴。可他不后悔，实在是他对于大天师已经没有了如以往的信任与依赖，而白浩的安危更是重中之重。一旦泄露风声，打草惊蛇，后果不堪设想。但也的确如巨鬼王所判断，白小春之所以敢这么做，是以他有底牌。眼下的天师殿内，怕是那些天宫天侯都要置我于死地。白小春深吸口气，他虽有底牌，可患得患失下不安之意也不断的滋生，可更多的却是期待。他很期待当着那满朝文武的面去揭开自己的底牌，从而华丽转身。那些人在这之前跳跃的越欢，那么当自己转身后甩出的巴掌就会越响。之前我都是借着大天师的事去和这些权贵斗法，而今天我将不依靠任何人，而是凭着我自己亲自去打他们的脸。89个天侯，10个天宫，哼，这99位权贵的脸不知道拍起来是什么滋味。白小纯想到这里，心中升起了一股强烈的刺激感，呼吸也都一瞬无法平稳，急促了一些。渐渐的，他随着黑明到了皇宫，慢慢的靠近了天师殿，他的心跳也随着脚步的前行越来越快。忐忑与期待交错，紧张与刺激并存，眼看还有不远就要到达。在这皇宫内，走在前方的黑明忽然脚步一顿，站在那里不动了。白小纯满脑子都在想着下一幕即将发生的事情，没太注意，差点撞了上去，赶紧停下后，他诧异的抬头看向黑明的背影。这件事情你做的鲁莽了。黑明沉吟少情后，仍然传出一如既往的声音，这声音乍一听满是阴寒，可如果仔细去琢磨，这里面竟蕴含了一丝关切。这关切之意，白小春在感受到后怔了一下，他记忆里的黑明一向是阴沉冷漠，眼下这关切实在是前所未有，竟显得有些突兀。所有天侯，所有天宫都联合在了一起了，就算是大天师想要保你也都很难。黑明没有转身，背对着白小纯缓缓开口，那外人看不到的目中带着复杂。他已看出天师殿正酝酿着一股灭绝之意，对于白小春而言，这一次怕是在劫难逃。
而他看着白小纯身为监察使的这一路，很多时候他联想到了当年的自己。他是上一代监察使，如果说这整个魁皇朝内谁最能理解白小纯的心情，那么他觉得自己应该是唯一的一个。同样都是监察使，这一幕当年也发生过，而如今在这一代的监察使身上再次上演，区别是当年的他与大天师的关系远比白小纯密切太多，所以在大天师的力保下这才死里逃生，从此跟随在大天师身边如同影子一样。而且最重要的，他也没有犯下那种擅自杀了天侯的大罪。可如今呢，白小纯这里与他不一样。你唯一的希望就是大天师，白浩，你好自为之。黑明内心轻叹，提醒了白小纯之后，这才继续的向前走去。白小纯看着黑明的背影，心中升起感动。这样一个他以为是冷漠的人，在今天，在这所有人看去自己都难逃劫数的一刻，说出这么一番话语，这让白小纯的心中泛起了一些温暖。深深地看了看黑明后，白小纯轻轻点头向前走去，不多时就到了天师殿外。天师殿的大门关闭，没有什么声音传出，可白小纯在来到这里的刹那立刻就感受到在这天师殿内蕴含着一股狂暴的气息，这气息驳杂，显然是很多人在一起后凝聚出来。黑明身体一晃消失在白小纯的前方，没过多久有声音从天师殿内缓缓传出，白浩，进来。白小纯身体一震，长长的深吸口气，旋又呼出，他知道好戏就要开始了，他的紧张更多，同样的刺激与期待更浓，越发鼓荡着他的心神。他奶奶的，有什么好害怕的？我的底牌足够强悍，足够去将里面那些公啊猴的脸全部打成猪头。这里面所有人都在等着我去打呢，他们都不怕，我怕个啥？不打都对不起他们抻长脖子扬着的脸。白小春狠狠咬牙，木然走出，直接上前一把推开天师殿的大门。在这大门推开的瞬间，立刻就有上百道目光刹那从殿内全部的看向站在大门外的白小春。这上百道目光，最弱的都是半步天人，最强的更是半神。可以说魁皇朝的所有权贵，所有强者都聚集在了这里，他们的目光形成的威压足以让天地震颤，让风云齐散。就算是白小春有底牌，也依旧在这目光下，心底方才升起的胆气瞬间就被消减了大半，背后刹那湿透啊。天师殿内，大天师坐在最上首的天师椅上，面色阴沉，很是难看。在他的下方，十大天宫一个个都站在那里，神色大都带着冰寒。除了他们，还有整整89个天侯，他们是如今的魁皇城内所有的天侯了。此刻都站在天师殿内，一个个冷眼看着白小纯，有的冷笑，有的讥讽，还有的则是目中带着杀意。白小纯心跳猛地加速，额头更是冒汗，他还是人生中第一次发现自己在比眼神这项本事上落在了下方。他实在是没办法，自己毕竟只是一个人，可对方那是上百个人呢，太欺负人了。白小纯内心一颤，可却不甘心，这还没进门呢就先输了气势，于是咬牙之下，目光在人群内扫过后，找到了赵雄林，狠狠地瞪了过去。哼，不管你们有多少人，白爷爷我就逮着一个人瞪，气势不能输。
白小春立刻目光凶残，死死地盯着赵雄林。赵雄林也愣了一下，白小春那目光内的凶狠让他不由地想起了自己与对方摩擦的一次次事情上都落在下风的一幕，不由得心中也升起了郁闷。这么多人看着他，为什么就抓着我不放啊？看我干哈？赵雄林恼火地怒了，但在比眼神这项本事上，他与白小春差距不小。这么相互瞪着瞪着，白小春眼神里似有刀光剑影，弥漫着血雨腥风，整个人似要疯狂，仿佛要同归于尽的样子，让赵雄林内心一震。暗惊，莫非这疯狗知道自己必死，所以要在死前咬着自己不放，拉着自己一起灭绝吗？白小春之前在葵皇朝做出的事情，每一件都是大事儿。眼下他虽被联合起来攻击，可能享受到这种待遇本身已经说明了问题。赵雄林相信对方死前的反扑极其危险，想到这里，他压下内心的怒意，目光微微的避开。哼，和我斗，怂货！眼看赵雄林不敢看自己，白小春顿时趾高气昂，气势崛起中迈步踏入大殿内，向着上方的大天师抱拳一拜，卑职白皓拜见大天师。本集已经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请您多多点赞评论，喜欢请订阅此专辑，转发到朋友圈，谢谢。